叔现在在工地施工啊，已经很少使用红砖墙，除非有几个特殊要素才会使用。那我的主力会用在石膏砖，石膏砖台湾的品牌很多，在隔音载重的部分都能达到。可是现场有一个重要的细节，就是我们在最上方原 RC 跟砖墙的部分啊，发泡需要打好打满，那自然隔音的效果啊就能增加很多。